师父来讲一个非常重要的公案，给各位大家来明白慈悲的重要性。在佛陀的过去生里，曾经当过一个渡船夫啊。以下我们要讲的内容，就是那一世里头佛陀所发生过的一个公案。有一次，船行到江里面，船夫突然发现他的船上有一位乘客竟然是强盗啊！一谋要洗劫船上的乘客，船上又没有警察或者卫士。就在这位强盗准备行动的时候，船夫已经来不及通知乘客戒备。他就认为我为了要保护乘客的安全，这是责无旁贷的，就先发制人。在打斗当中，强盗被船夫用撑船用的长竹竿一挑，落水淹死了。前船的旅客也因此能平安的过这条河流。船夫虽然为了救更多的人而杀了强盗，在因果的报应上仍然是丝毫不爽的。阴间地府判船夫应该到地狱受刑，要偿还这个宿债。船夫就来到地狱，看到受刑人个个哀嚎哭叫，痛苦难当。鬼王毫无同情之心，打死了，扇子一扇，夜风一吹，又复活了，周而复始的加重他们的刑罚。船夫越看越不忍心，大声的对鬼王说了：“你不要再加重他们的刑罚了，他们的罪行通通加在我身上，我一个人来受就好了。”鬼王露出恐怖的獠牙，冷冷的一笑：“嘿，你自己也是一个受刑人，已经是泥菩萨过江，自身难保了，还在说什么大话呀？我现在就先给你最大的一棒，看你还叫不叫？”大力鬼王呢，用尽所有的气力啊，一棒打在船夫的身上。船夫哪堪如此重击呢？当场粉身碎骨啊！鬼王拿起扇子一扇，奇怪，鬼王很讶异的自言自语，就说：“为何扇不出他原形来呢？任何人一扇就复活原形呢？为什么这个人不一样？”鬼王回头一看，船夫怎么不见了呢？而且同一层地狱的受刑人也全都不见了。鬼王他用天眼通一看啊，船夫已超升到忉利天宫了。同一层的受刑人也因为船夫的一念慈悲心，同时得到了救度，脱离这个地狱的痛苦啊！各位，这是释迦佛陀在转世过程当中有一世他所发生的案例，我们就能够体会到慈悲的重要性。我们应该要用慈悲来看待一切众生，用慈悲的手来帮助做很多的善事，用慈悲的心肠来体谅众生的需要。所以慈悲会感动天，感动地。慈就是给众生幸福快乐，悲就是斩断众生的痛苦，这叫做慈悲。我们如果每一个人都有慈悲心，不会任意的去伤害别人，不单单是家人，我们不应该这样做，我们对其他所有不认识的众生，仍然应该秉持着慈悲为怀的心胸来对待，这样我们活在世间，龙天护法欢喜，诸佛菩萨赞叹。慈悲是我们学佛最重要的功课。佛陀讲经49年，只有2个字：慈悲。他这样奔波来回辛苦，到处讲经说法，无非就是慈悲这2个字。不忍心众生苦，不忍圣教衰，他用慈悲的心对待一切众生。阿弥陀佛也一样，他用他所修行的一切功德化成这6个字：南无阿弥陀佛。为什么？他就是不求自己享福啦，把这些功德回向在6字名号上面，让众生称念，大家都是解脱。这里面凸显了一个问题，就是慈悲2个字。佛陀对众生是慈悲的，处处为我们关照，所以我们很感恩。学佛的人应该要依教奉行，秉持着佛陀的行为跟思维模式，我们用这种慈悲来对待所有一切苦海的众生。相信你们修福修慧会非常圆满的。今天将这个公案来给大众分享。阿弥陀佛。